像太阳怒吼，人间有没有英雄，把所有的梦传线就露馅了。阿伟，你家外套穿着啊？很热哦。跑过昨天的我，好蠢。跑过心中一山雨河。好，来，我录影啊，现在后面都开始慢慢录影。杜鹃，小杜鹃开喽！小杜鹃花开了。哦。杜鹃花。今天礼拜六，礼拜天了。对。五月一号，四月三十。这还没抖啊！还没抖。没有啊，照相。对。我要像太阳怒吼，征服每一片天空。我走快点，上面等你们让步。如果我可以选择，我想要创造新的地球。我要像太阳怒吼，人间有没有英雄？把所有的梦打破，把黑暗。我要像太阳怒吼，征服每一片天空。如果我可以选择，我想要创造新的地球。不过啊，咱大米哪里来够？不过，我们男孩子呢？录不到哎，绕一下，绕一下啊！下次绕一下，录不到，再录不到大头不好看。四月三十，我们是啊，没有默契，我们是二六强风吹拂。哎，恭喜那个自驾羊，自驾羊，哎，我是阿伟，陈哥，小谢，小谢。小帅，哎，我们今天要攻顶成功哦，耶！耶！杜鹃，小小杜鹃，现在四月底哦，五月哈，五月开花，四月底开花嘞。来，我老师介绍山哦，注意听哦。走，走，哎，走，走，录影了，走，录影，录影了，录影，哎，走，录影了，一个一个过，二六六，我们后面，二六六，路过，好，哎。
像是三角营地啊，这样。好嘞。这个好，哎，你那太高没拿上来，太高，高两个。计划今天晚上。我相信自由没喝过。我相信希望，我相信伸手就能碰到。对啊，我现在就可以摸过去了。我先把你交给你了。我相信希望哇，好多人哦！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好，对对对，好，看到。哇，那么多人。哎呀，不错。白，那个白姑大山尖尖那个，白姑。现在这个我更喜欢那个自己，有没有好休息一下，那么轻松，不错啊，看风景漂亮啊，吃东西啊、嗯哪里快到咯，剩一公里哦，到了，剩一公里哦，是不是？剩一公里嘛，加油！不用一小时，不要到一公里了，不到一公里啊、哦？对啊 ，OK。七点三。哦，那个南武大山。嗯，不是，那是中央街，对，那大山，对，那现在有雪啊，雪没有？看见啊，白白那里啊，啊、嗯，还有雪。你多快点他背啦，给他背啊，都快撑着了。山雾啊，早已为未来遥不可及，才发现青春像冰淇淋，融化的让我措手不及。最后的八月三十一，小时候懵的不切实际，长大后却要学着实际。我们讨厌那样的自己，无奈却无奈。山雾啊。山雾呢可以搭帐篷啊、哦嗯、它这可以攻雪山哦，爬上来攻雪山再回来再回去，你
哦，阿伟帮婷婷换背包咯。啊，不错。这自家羊不错，风景很漂亮。哦，好远，光秃秃的，风景很好。中央间永远在中间。哎呀，三角点，自家羊是大山三角点。再上去就是制高点，它是那里而已啊。再上去三百。嗯。啊，再上去，哎，7.8、7.9，七点九。上去。一百。四百。是啊。我会去背蟑螂哦。蟑螂是太上了。哎，到了。哦，好棒啊！哎，我们二六的那个呢？二六。大眼睛，我要像太阳，大剑，人间有没有英雄，小剑，说有你梦打破，大小剑，丢开让阳光照进来，没什么，我要像太阳怒吼，征服每一片天空，给我们来一下。你喊呢？今天好声音吗？开始了。今天是2017年4月30日，我们是强福二强福最福二点十高。再次再次，2017年4月30日，我们是强福最福三点十高。我直接飞去，一看顶上就好，就是在那里。没功顶就直接飞上去了。哎，刚好没功顶。对啊。你有没有看到月亮啊？刚好在月亮那边。有。哦，空拍机哦。甘薯山，对，甘薯过来是一路山，跟这差不多，3371。一路山跟那个尖尖的锯齿，锯齿旁边那边啊，第一个，对。过来就是锯齿，过来羊头，羊头看后面，后面呢？最小小那个，后面呢？小小那个。远远的那个小鸟，远方一个凹的那个，在这里，你看，从这个角度看，比较远的那个地方，羊头3035，所以锯齿岩峰一直到羊头山是下山，过来呢，锯齿山那边有一个云高月岭，云高山，奇来那边，奇来，奇来最高，奇来嘛，是啊，奇来。主北、主北、南华、南华，南华这边可能看不太到，那就是合欢喽，合欢山喽，合欢群峰啊，合欢群峰，合欢群峰这边，合欢群峰这个这一块，这一块这一块最近的，合欢群峰，这叫爬山了，爬山，你看到这个叫什么？爬山、爬岩山啊，它这个是那个白金大山在这里，
后面的就是这个是什么罗卜罗山，这两个中间就是你现在看到这两个对那个罗卜罗山，小剑大剑啊，大剑小剑不在那边，小剑那边，大剑在这里，大剑那个了，大剑在这里，大剑大剑小剑，小剑在那，大剑小剑，罗卜罗下去就是古关峡谷。台中的呢？对啊，这里就台中，这边台中啊，和平街啊，好神奇哦。那下面还有一个智阳山，哦对，智阳山在那下面看得到啊，你过去就看到那山头，我看得到，刚好看到。智阳山好像不是百岳，那小剑还小剑不是，之前那个就是你看。就很简单的一个今天哦。没路哎。开路先锋。哎呦，小心他穿短袖的时候。
有啊。林芝，好大芝哦，对啊。两颗好大啊，两颗不用转就不知道啦。一二三四五六啊，六颗一株帽，经过千辛万苦，终于找到马五坝山头，标高2711。昨天走到这边来了。等一下往左走，我们去马五坝山基点，还要一小时多才到。好，右边是我们刚刚从那个那什么，那个自家羊来的，右边我们右边自家羊。自家男走人走花多少时间？一小时多。刚刚从自家男来一小时多，走到这边来啊？对啊，大概两个小时。两个小时，11点多。180公分，两小时差不多啦。260，哦，我们比较快哦。我们走两个小时啊，我们大概11点多，快12点下来的。两小时六，11:45，120分钟。对啊。对啊。现在是1:45了。两个小时哦，这快呢，比他快呢。他150到180呢。啊？哦，上山哈、哦。哦，对了，上山。那等一下，往哪边下？到山顶。从高处。什么？马什么？2575峰啊，这里。你走多久？一小时。一小时，天哪！一小时就过了。2575，标高上还是2575？标高上，2575。比如说，刚刚那是山头，这中间这一个，主峰。3:13到达马五坝山，马五坝山哦，好，好，自家羊正对面啊，嗯，你看我们到下午，我们从下来这样走几小时啊？4小时，4分，我们是嘉阳跟马五坝山，这是野狼嘉阳 bingo， 马赫哦，哇，多远啊！是啊。哇，你看鱼好漂亮。这就是后面就是马五坝山。跑过昨天的我，跑过心中的山与河。
说七家湾溪啊，对，然后这吊桥平等桥嘛，对，平等吊桥过去就是这座山，就是马马寡妹哦，马啊，马五霸山啊，马五霸山，展开宇宙分布了，桥过去，然后那个水塔上面左转、yeah! 就是塔霸山，寡妹五霸山，寡妹哦，寡妹哦，我那直抖很抖哦，最好不要走，最好不要去，哎。水梨啊，